受伤了，我这边有人受伤了，知道了，华磊。Thank you.
我那个，我美国的。能有上千户，算完后面就慢慢来了。后面至少卖掉三四成啊，他就后面就压力没这么大。我大混乱，然后人又要加六，加六五个啊。有的教练啊，这边教练只有三个在顾，他就跑。对啊，这边没有顾，然后断，三千块都管。你手套呢？